大家好，好久没有聊超导这个话题了。用冯老师的话说，叫我想死你们了哈。今天呢是端午节，还是祝大家端午节平安顺心啊，过个快快乐乐的端午节啊。可是我上传后之后，可能你们看到就是第二天了啊。那作为牛马呀，过个节也不容易是吧？没必要纠结什么安康之类的，只要你好我好大家好，这不就多好了不是？过了端午节，下一个放假的节日就是中秋了，还得等挺久啊。那今天给大家介绍的是麻省理工学院物理学家在2025年5月22号在 Nature 杂志封面发表的最新研究成果，揭示了一种在4到5层零面体堆叠石墨烯中同时存在超导性和磁性的量子心态。那这个发现就打破了长期以来呢超导性和磁性互斥的这个传统观念，为理解和开发新型的量子材料呢就提供了一个全新的视角。简单来说研究团队呢在一种常见的材料就是石墨就是铅笔芯的主要成分中找到了在极低温下既能无损导电，就是超导，又能展现磁性，就类似于磁铁的这种特殊状态。那这在物理学中是前所未有的。还是老传统我们先介绍一下论文作者团队的背景。以这一篇题为呢叫 Signatures of Chiral Superconductivity in Rhobohedral Graphene 就是零面体石墨烯中的手性超导的特征论文它是由 MIT 物理系的研究团队完成的。君罗老师我们之前也介绍过，在 LK99 的时候他是2019年1月份加入了麻省理工学院物理系担任助理教授。他在2009年获得了清华大学的物理学学士学位，2015年呢，他获得了加州大学伯克利分校物理学博士学位。期间曾经和王峰教授共事。之后呢，他前往康奈尔大学担任凯弗利博士后研究员。巨龙老师的研究重点他是理解新型量子材料的光与物质的相互作用。那他特别感兴趣的是原子级的铂材料以及它的范德华抑制结构。那他开发了面向问题的实验，结合了光谱和显微镜工具、器件制造和电子传输测量。那它的主要成果呢，包括第一，是首次证明了石墨烯中具有非常强且可调的光等离子耦合，并且具有非常规的标度定律。第二是它证明了双层石墨烯 ABBA 这种堆叠筹臂的拓扑骨传输。第三呢是观察到了双层石墨烯具有超窄线宽、广泛的可调能量、非常规选择规则和大磁矩的基子态。第四呢是他首次通过光谱证明了 ABC 三层石墨烯云纹超晶格中的这种强电子相关性。居罗老师可以说是凝聚态物理学领域一颗冉冉升起的新星。这就体现在他获得的诸多认可上，包括2022年斯隆管理学院奖学金，2015年加州大学伯克利分校的凯维利 Inser 论文奖，以及2014年康奈尔大学凯维利博士后奖学金，以及麻省理工学院的帕巴拉多奖学金那么一座叫韩同航他是清华大学的95后校友。那他是以全奖到 MIT 就麻省理工学院物理系读博的。那他专注于二维材料，特别是石墨烯中的新奇量子现象的研究。那他的学术成就主要包括呢，就是零方堆叠5层石墨烯中的铁骨性发现。他首次在零方堆叠的5层石墨烯中发现了一种全新的铁骨性。那这种是由电子轨道运动引起的铁性，和传统的磁性不同，为低能后高稳定的这种电子器件就提供了新思路。他这个成果也是一座身份发表在自然杂志上。再一个就是关联绝缘体和沉绝缘体研究，它进一步探索了零方堆中这个堆叠的石墨烯中通过电场调控实现关联绝缘体和沉绝缘体转换的可能性，为在无摩尔效应背景下实现电子关联和拓扑结构提供实验数据。那这项工作也是以共同一作的身份发表在自然纳米杂志上。所以这些突破性的工作就彰显了韩同航在凝聚态物理实验领域的杰出能力，尤其是利用石墨烯探索强关联和拓扑物理方面的贡献。那其他作者还包括呢，就卢正光他是共同一作。
是巨龙老师的博士后啊，也来自麻省理工学院和佛罗里达州立大学。另外啊，还有10多位来自 MIT 巴塞尔大学、佛罗里达州立大学和日本国际材料科学研究所的学者。啊，其中啊，像 Kenji Watanabe 和 Takeshi Tadaguchi， 他是来自日本国立材料科学研究所，就 NIMS。他们呢是高质量的六方氮化硼它晶体生长的全球领导者。HBA 啊，通常用于封装石墨烯，以提高器件的质量。还有梁福教授，他是来自于 MIT 物理系，他是理论物理学家。在拓扑物态和超导理论方面是做出了开创性贡献的啊。他通常呢是和实验团队紧密合作，为实验结果呢提供理论的指导和解释。所以这个团队啊，可以说集合了实验物理学家和理论物理学家，以及在材料生产方面有专长的科学家，共同啊推动了这个前沿的研究。咱们跑个题啊，咱们董王啊一意孤行啊，这些知识越多越反动的来自美国国外的科研人员，他挤占了美国人的入学名额啊！很多人连2+2等于4都不知道会不会被勒令转学啊？估计 MIT 是吧？没有哈佛那么刚，好吧，我们开个玩笑。下面呢，我们就开始学习这个论文的内容啊。那这项研究的核心发现啊，就是4到5层零面体堆叠的石墨烯在极低温下呀，能够同时表现出超导性和自发磁性，并且呢，这种磁性是手性的。要理解这个突破呀，我们首先需要了解几个基础概念。第一个就是 graphene， 就石墨烯啊，它是由碳原子以蜂窝状的这种晶格排列的2维材料，是目前已知最薄、最坚硬、导电性最好的材料之一。那在我们日常生活中啊，这个铅笔芯其实就是大量的这个石墨烯层堆叠而成的啊。再一个就是零面体的堆叠啊，就是那么石墨烯层之间啊有一种特殊的堆叠方式，与常见的 AB 堆叠就是每2层交错排列不同。ABC 堆叠啊，意味着每层石墨烯呢就相对于前一层发生位移，形成一种类似于旋转楼梯的这个结构。所以在这种结构中啊，电子之间的相互作用就会变得非常强啊，从而可能产生奇特的量子现象。这就是超导性了啊 ，superconductivity。这是材料啊在特定的低温啊，就是 TC 临界温度下，电阻突然变成0的这种现象，就意味着呀，电流呢可以在超导体中无损的流动。那超导的微观机制啊，通常就是使电子形成了库珀对啊，一对电子在晶格振动的帮助下结合，并且能够集体无阻碍的运动。还有就是磁性啊，就材料在磁场中表现的性质，通常呢与电子的自旋和轨道运动相关。我们常见的磁铁就是一种宏观的磁性材料啊。另外就是手性啊，在物理学中啊，手性啊通常指物质或者体系和它的镜像不重合的性质，就像我们的左右手啊不重合。那么在量子物理中啊，手性可以体现在电子的动量或者自旋方向上，就形成了一种宏观的旋转倾向。还有一个词叫时间繁衍对称性，这是物理学中的一个基本对称性啊，表示呢物理定律啊在时间方向反转时保持不变。比如说，如果一个粒子正向运动的轨迹合法，那么它反向运动的轨迹也合法。在超导和磁性材料中啊，时间繁衍对称性的破缺往往意味着一些特殊的量子态样的出现，就是回不到过去了啊。那么实验的过程呢是这样的啊，研究团队啊就从普通石墨中啊剥离出微米级的零面体堆叠石墨烯薄片，通常呢是4到5层，然后呢他们把这些薄片呢冷却到接近绝对零度啊，就是 0.3 开尔文啊，大概是零下负272.85度。所以呢，当这个超导态啊观察的时候呢，就是温度降到 0.3 开尔文的时候啊，研究团队呢就发现电流穿过材料时的电阻突然归0，这就明确表示啊超导发生了。这本身呢就是一个重要发现，因为在简单的碳材料实现超导性啊并不太常见。那么超导与磁性的共存啊，这就更惊讶了。更让我们感到震惊的是呢，当研究团队啊对处于
超导态的零面体石墨施加一个外部磁场的时候，他们发现啊，超导态竟然出现了2种稳定的状态，并且可以在2种状态间可逆切换啊，就像磁铁的南极和北极一样。这就表明啊，材料内部存在一种自发的磁序和超导性共存，就颠覆了麦兹纳效应啊。因为传统超导体啊，在外部磁场中会产生屏蔽电流，从而排斥磁场，就使得磁场呢无法穿过超导体的内部。这种就是我们说的这个麦斯纳效应，是吧？1933年发现的。但是啊，这项发现的超导态呢，却表现出不同寻常的特性，它能够把磁场锁在体内。那么这种现象啊，这个并不完全排斥啊。所以巨龙教授形象的说呀，他说这就像找到了既导电又带磁的冰啊，完全违背了这种物理学的直觉。这个研究的关键技术细节呢，他为了捕获这种磁性的超导特征呢，研究团队啊采用了巧妙的这种疏运测量方法。传统上啊，要检测超导材料内部的磁性呢，需要依赖中子散射等这些大型设施，这也是比较有钱的单位能搞的啊。而 MIT 团队啊，它通过改变外部磁场的方向，从负 0.4 特斯拉扫到了正 0.4 特斯拉，观察到呢，电阻曲线啊，在正负磁场中呢，各表现出一个尖锐的凸跳峰啊。我们暂停一下这个图片啊，就是这个图片。这些凸跳峰啊，对应着超套序参量啊，它方向的这个反转。那这种在正负磁场下表现出双稳态开关特性和磁存储的这个器件的这种读写机制啊，是有着异曲同工之妙的。这就给未来的应用啊提供了一种可能性。另外就是手性超导体的发现，研究团队啊通过扫描电镜啊深入观察，发现低温下呀，石墨烯中的电子在形成库珀对的时候啊，不再遵循传统的这个配对模式啊，相反呢，所有的电子啊集体的选择相同的动量方向啊，就使得超导电子对整体携带了静角动量。所以这种现象呢就被称为手性超导态，就是标题上说的这个 Chiaro superconducting state 啊。那么我们做个形象比喻吧，这种手性超导态啊，就像一个旋转的芭蕾舞团。在超导态中啊，电子形成库珀对，可以看作是跳舞的人。那在传统超导中啊，这些舞者呢是独立完成动作，而在手性超导中呢，所有的双人舞者啊，就是电子对，都同步的以顺时针或者逆时针方向旋转啊，从而就形成了宏观的磁矩。那这种自发产生的静角动量呢，就导致了时间繁衍对称性的破缺，这就是磁性来源的重要原因啊。那现在我们就来分析啊这张图啊，详细的展示了零面体5层石墨烯中的这个超导态的自旋极化和能谷极化啊，这些都是非常前沿和深奥的这个量子特性啊。我们试着看一下，那这张图啊，对于理解它的手性超导行为是非常关键的。那这张图可以分为3部分啊，它们像拼图一样，共同就描绘出了这种材料的奇特之处。上半部分啊，就 A 到 H 的部分呢，它是面内磁场下的超导态，它揭示它的自旋极化。图 A 到 D 啊，我们可以看到啊，就是那蓝色比较多的第一排，这些小图呢，就展示了 SC1 超导态在不同面内磁场。就是磁场平行于石墨烯表面施加的这种磁场下的这个电阻分布图啊。那么最左边啊，这个图 A 图是0特斯拉，也就是没有面内磁场的时候，然后逐渐增加到1特斯拉、3特斯拉，直到5特斯拉类似的呢，就 E 到 H 啊，就这些图展示了 SC2 超导态在同样的面内磁场下的表现。那这里边啊，最令人惊叹的发现就是说，即使在高达5特斯拉的强大面内磁场下，这种磁场强度啊，足以让很多传统的超导体啊失去超导性，这种超导态依然能保持零电阻。大家可以看图例啊，图例比较小啊，这个蓝色区域就是低电阻或者零电阻区域，蓝色的啊，红色的就是较高电阻的区域。所以为什么这个很重要呢？超导性啊，它是由电子形成的库珀对
Cooper pair 是吧实现的。电子呢不仅具有电荷，还具有自旋，我们可以想象成电子在自转是吧？那么传统的超导体啊，如果施加一个足够强的磁场，磁场会试图让库珀对中的两个电子呢自旋反向，从而呢破坏库珀对，超导性就随之消失了。在这儿啊，大家看到超导态呢，它能够抵抗这么强的这个面内磁场而不被破坏，这就强烈的表明这些超导电子对本身就是自旋极化的。你可以想象成啊，它们在这个形成库珀对的时候啊，它们的电子自旋方向已经具备某种特定的偏好或者对齐，使得它们能够抵抗外部磁场的这个拆散从而保持了超导性。这就像给超导电子对啊穿上了一层特殊的这个磁场铠甲。那中间部分这个就是我们讲的这个磁质现象啊，奇特的这个磁质现象暗示了它的轨道磁性。这个 2i 到 2j 啊，这两张图呢就显示了 SC1 和 SC2 超导态在垂直磁场，就是磁场垂直于石墨烯表面施加扫描过程中啊，出现的非常特殊的现象。我们注意啊，在两个零电阻态之间啊，纵轴是电阻啊，那么突然出现了明显的磁质回线啊，就像我们之前反复强调的呀，曲线正向和反线扫描的时候不重合，形成了一个环。那么图 K 和图 L 啊，就更进一步啊，就展示了即使在施加了强大的这个面内磁场啊，这个情况下，这种奇特的磁质现象是依然存在。所以啊，这里边物理意义就是什么呢？这种在超导态中啊，这是极其罕见的磁质现象啊，特别是它发生在两个零电阻态之间，而不是超导被破坏之后的这种正常态啊。这就强烈的暗示什么呢？这种超导态具有轨道磁性的特征。那什么是轨道磁性呢？那除了电子自旋产生的磁性之外啊，电子在轨道运动也会产生磁性。在零面体的石墨烯这种特殊的结构中啊，电子在能带中的运动轨迹可以形成一个宏观的静角动量，就像微小的电流环一样，从而产生宏观的磁矩。所以这种独特的磁质现象表明啊，超导电子对它本身可能携带了静角动量，就导致了时间繁衍对称性的自发破缺。那这种破缺就是手性超导态的重要标志。那再往下这个图啊，就是 M 到 O 了啊，它的就是跟我们解释了这个能汞极化啊。图 M 呢就是这张图啊就给出了中间部分磁质现象的一些物理学解释。那状态1和状态3，它们对应的呢是材料处于单一的能汞极化稠的状态。在石墨烯这样材料中啊，电子的能量动量关系图，就是能带结构会有多个汞啊，就是 valley， 可以简单理解为呢，电子啊可以占据不同的运动空间。那当所有的电子都偏好进入同一个汞的时候呢，就形成了一个能汞极化稠。那这种状态下啊，材料就表现出零电阻，因为它是一个单一而且有序的超导状态。那么状态2呢，就这个区域啊，对应的是当外部磁场导致材料在相邻的电压接触点之间呢，就出现了具有相反的能汞极化稠的稠壁啊，就可以想象成呢，在一块材料里边，一部分电子呢倾向于走这个汞，另一部分呢倾向于走那个汞，它们在中间就形成了一个边界或者叫缺陷，是吧？那这些稠壁会散射电子，从而导致了有限的电阻，这就是我们看到这个磁质回线电阻升高的这个部分。那么这个图 N 和 O 啊，就这些图都进一步验证了上面的机理啊。它们显示啊，当垂直磁场固定的时候，就是不在这个扫描垂直磁场，仅仅扫描面内磁场的时候呢，不会产生这种独特的磁质现象。那为什么这个很重要呢？这就进一步证实了这种磁质现象啊，以及对应的电阻跳变啊，是源于能汞极化的翻转和稠壁的形成，而不能啊，它不是仅仅的和电子的自旋极化相关。所以大家就清晰的将抵抗面内磁场，就是自旋极化，和垂直磁场下的磁质回线能汞极化这两种不同的磁性特性就区分开来了。所以啊，综合这些观察呀，我们可以得出几个非常重要的结论，就是 SC1 和 SC2 这两种超导态，
它具有自旋极化和能鼓极化的特性。这就意味着呢，它们不仅能够抵抗强大的面内磁场，而且它内部的超导电子对呢还具有特定的能鼓偏好，并产生宏观的轨道磁矩。所以这些特性呢，和相邻的这个自旋能鼓极化1/4金属态密切相关的。这就表明啊，在零面体石墨烯中呢，电子的自旋、能鼓和库珀对就形成了一个复杂的耦合体系。那更关键的是啊，所有的这些观察，尤其是在零电阻状态之间出现的这个奇特的磁质回线，给这种材料存在手性超导呢，就提供了重要的依据。那手性超导啊，它不仅仅能无损导电啊，它的内部电子对啊，就像一个整体一样，具有旋转趋势，从而自发的产生磁性，就打破了时间反焰对称性。所以这张图呢，就是科学家们解码这种复杂电子量子现象的密码本啊。它用一系列精密的实验数据，向我们展示了铅笔芯中的这个蕴藏的远超过我们想象的量子奥秘啊。那可能有朋友会说呀，哎，这图画的可真好啊，这个电阻分布图啊，说话啊也是没毛病啊，但它不是乱画的啊，它是通过巧妙的方法测量的。这种电阻分布图啊，它是一种巧妙的空间分辨电学测量技术。它不像我们平常那样只测量整个气象的这个总电阻，而是能够看到材料表面不同位置的这种电阻大小。所以这种电阻分布图它是怎么测出来呢？就上面那个蓝的啊，这种测量啊，它通常通过一种叫做扫描探针显微镜，就 Scanning Probe Microscopy SPM 啊，这种变体技术来实现的。比如说扫描门电压显微镜SGM， 或者类似的这种局部输印测量方法啊。那下面我们用一个比较科普的例子来解释它的基本原理啊。首先要准备器件，科学家们啊是需要制作啊这个一些微小的零面体5层石墨烯器件。那这个器件啊，通常会连接多个电极啊，就像我们给一个微小的电路板上接上导线一样，以便通电和测量电压。然后呢，准备探针。你想象一下，他们有一个比头发丝还细无数倍的这个尖锐探针，就像一个微型的铅笔尖，这个探针是导电的啊。然后就是扫描这个过程，他们把这个尖锐的探针啊悬浮在石墨烯器件的表面上方，离得很近，但通常不接触。然后呢，他们让探针啊像打印机的喷头一样，在石墨烯器件表面一点一点的扫描。在扫描的每个点啊，他们会做2件事。第一就是施加一个局部的门电压，通过探针给石墨烯局部区域施加一个微小的电场，就像给这块区域啊加了一个微型的山级电压。那它会局部改变啊石墨烯的电子浓度和电势。第二个呢，同时测量这个总电阻，在探针移动并施加局部电场的同时，他们会宏观测量整个石墨烯器件两端它的总电阻。然后就是绘制地图。所以当探针啊扫描过整个区域之后呢，每个点对应一个探针位置和测得的总电阻值。那科学家们呢会根据每个位置的电阻值用不同的颜色来表示。蓝色就表示这个探针在每个位置的时候啊，它器件的总电阻是非常低或接近0，这就表明这个区域的石墨烯处于非常良好的超导状态，或者说探针的局部它的作用呢没有破坏超导性，因为这个区域本身就是一个超导区域。或者是红色或者暖色系呢，就表明探针在这个位置的时候啊，器件的总电阻较高，这就说明这个区域石墨烯可能是正常态，或者是探针的局部作用在这里产生了比较大的阻碍比如可能对应着材料中的缺陷啊、筹臂啊，就是不同磁性区域的这个 border 边界啊。所以这些图的物理意义啊，就是这些电阻的非常这个分布图是非常巧妙的。它就是第一个就是空间可视化，它直观的给我们展示了超导区域在空间上的这种分布和完整性，它抵抗面内磁场的能力。通过在不同的面内磁场下从0到5个特斯拉绘制这些图呢，科学家们就可以直观的看到，即使磁场是越来越强，蓝色区域的超导区域仍然保持着大片的连通。这正是我们之前提到的这个自旋极化特性的这种直接证据。超导电子对它能够抵抗面内磁场的这个拆散从而保持这个超导通道的完整性。
还有一个就是识别特殊的区域，比如说图中如果有零星的红色区域出现，这可能不是简单的缺陷，而是特定条件下形成的筹闭。就像我们图里看到的啊，这些筹闭啊是导致电阻不为零的局部障碍，但大部分区域仍处于超导态。所以这些图啊是高科技的这个电阻扫描仪的这种超导地图 Map of Superconductor 啊，它不仅仅证明了超导的存在，更在空间上揭示了超导啊在外部磁场下的这种韧性和内部可能存在的这种复杂的秩序，就给我们理解这种材料的这种独特量子行为就提供了宝贵的这种视觉证据你亲眼能看到。那提到石墨烯的超导性我们就不得不提到中国95后的天才少年曹原元神他在2018年发表在《自然》杂志上的2篇论文，首次就揭示了魔角石墨烯 Magic Angle Graphene 它中的超导性和它的关联电子态的出现。曹原和他的团队发现当2层石墨烯以一个魔角大概是 1.1 度相互扭曲堆叠的时候这种材料在极低温下会表现出超导性，以及一系列复杂的关联电子态，包括关联绝缘态等等。所以这个发现就震惊了整个凝聚态物理界，因为在此之前石墨烯被认为是一种非常简单的材料我们从小用到大是吧？从小便用，大便更用，不具备超导性。曹原的发现呢，就揭示了石墨烯它的层间扭曲角度对电子行为的巨大影响，开辟了转角电子学这么一个全新的研究领域。那它还有很多后续突破。曹原的发现是具有里程碑意义的，它如同一个引爆点激发了全球范围内对扭曲双层及多层石墨烯的这种研究热潮。后续的突破呢，包括更多关联电子态的发现。研究人员在不同扭曲角度或者不同层数之间扭曲石墨烯体系里边，陆续发现了更多新奇的关联电子态，比如说莫特绝缘体、链子反常的霍尔效应、铁磁性等等。这些发现就极大的丰富了我们对强关联电子体系的理解。再一个就是莫尔超晶格物理的兴起。扭曲石墨烯中形成的莫尔图案，它的周期是远大于原子晶格的，就给电子提供了新的周期性的市场。这种莫尔超晶格成为研究强关联电子物理的理想平台，使得科学家们可以在一个可以调控的平台上研究多种新奇的量子现象。还有一个就是理论和实验的交叉验证，就曹原的实验成果推动了物理学家理论物理学家发展新的模型来解释这些现象。反过来呢，这种理论预测也指导了新的实验设计。另外呢，还扩展到了其他的二维材料。受扭曲的石墨烯的启发呢，科学家们呢也将扭曲工程就 twist engineering 的概念推广到其他的二维材料，比如过渡金属、流族化合物等等，并取得了类似的重大进展。发现了很多新颖的量子现象。就这次 MIT 在零面体石墨烯中发现的手性超导性正是基于对多层石墨烯结构和电子相互作用深入探索的这么一个重大成果。那虽然零面体石墨烯的堆叠方式和扭曲双层石墨烯不同，但是两者呢都利用了石墨烯层间的特殊构型来诱导新奇的量子物态，就体现了对于碳材料潜力的这种持续的挖掘。那无独有偶这个论文的作者一作韩同航，他也是一位95后的留学生，真是英雄出少年这也是别人家的孩子。所以现在在美国的超导研究中华人科学家是占有相当大比例的。那麻省理工学院在零面体石墨烯中发现的这种超导和磁性共存，并且具有手性特征，它是一个重要突破。这和近年来就是我们说的这个龙木晶格 GAGOM 这个 lattice 的超导中的发现形成呼应，但是这两者的侧重还是不同的龙木晶格我们之前也讲过多次，它是一种独特的原子结构有点像竹筐，因为它特殊的这个能带结构，比如说平带，它容易产生强关联效应和非常规超导。比如说最近这个南方科技大学和浙江大学它的团队都在这个KV3 SB5 和
洛基龙木材料中啊，发现磁场可调的这种手性超导震荡或者磁性边缘震荡。那么在零面体石墨烯和龙木，它的新发现有什么异同呢？相同点啊，都是超导和磁性共存，所以两者都打破了传统超导体中啊磁性互斥的这个理念，那么实现了超导态和磁性或者叫时间繁衍对称性破缺的这种共存。第二是手性特征，都表现出与手性相关的超导，就暗示了时间繁衍对称性破缺，这是非常规超导的一个重要标志。还有就是拓扑超导的探索，那么这两者呢都致力于探索拓扑超导的可能性，有望呢为容错量子计算啊提供平台。但是不同点也很多，第一个就是材料体系啊，这个零面体石墨烯啊，它是简单的碳基材料，它的性质啊源于层间的堆叠，而龙木啊可供这个超导体呢，它是复杂的化合物，是吧？它的晶格几何本身都很独特的、复杂的。还有个就是机理的纯粹性啊，零面体石墨烯以最简单的结构再现了复杂的现象，它提供了一个更加纯净的研究平台。而龙木材料的复杂组分啊，可能引入更多的这种相互作用。再一个就是发现的侧重点不同，零面体石墨烯啊，明确的揭示了自发磁矩和手性超导序参量，并且通过简单的输用量捕获呢，就发现这个问题啊。龙木超导体呢，更侧重于这种手性震荡或者磁性边缘超导，所以我们可以说呀，零面体石墨烯的发现是大道至简的这种体现。在简单的体现中展现深刻的物理，而龙木材料呢，它是在复杂的体系中探索独特的量子行为，所以这两者共同拓展了我们对于非常规超导的理解，为这个量子科技发展啊就提供了基础啊。做个不恰当的比喻，就是零面体石墨烯呢，就是以简单的材料做出了大餐，而龙木材料呢，就是以复杂的这个材料做出了大餐。那么零面体石墨烯中的手性超导体的发现啊，特别是它同时具备超导性和可切换的这种磁性的特点呢，预示着以后啊会有一系列激动人心的潜在的应用啊，特别是在量子信息和能源领域啊，比如说容错量子计算啊。那拓扑超导啊和马约拉纳费米子啊，就是手性超导体呢，被认为是实现拓扑超导的理想平台啊。那么拓扑超导材料的边缘或者缺陷处呢，可能存在这个马约拉纳费米子。那马约拉纳费米子啊是一种特殊的准粒子啊，它们来自自身的反粒子，并且呢，它本身就具有非阿贝尔统计特性，这就意味着呀，它们可以被用来编码量子信息，并且呢，这种编码呢具有拓扑保护特性啊。跑个题啊，刚才说这个阿贝尔，不是说那歌手啊，他通常是指啊我们说的挪威著名的数学家尼尔斯·亨利克·阿贝尔啊。那么他是1802年到1829年啊，很活的时间不长。在数学里边，他的名字呢被来命名一种重要的数学概念，叫阿贝尔群。阿贝尔群的特点呢，就是它内部的运算，比如说加法或者乘法，它满足交换律，也就是说呢，运算的顺序不影响结果啊。比如说 a 加 b 啊，它等于 b 加 a， 或者说呢 a 乘 b 它等于 b 乘 a。所以我们在物理学中啊，如果提到非阿贝尔统计特性的时候呢，就是用来形容那些交换顺序不影响最终结果的物理过程或者粒子的统计行为。比如两个常规粒子，玻色子啊或者费米子，是吧？无论你交换 A 和 B 还是先交换 B 和 A， 最终系统的量子态只是简单的成为一个固定的相位因子，而非阿贝尔的表示呢，交换顺序会影响最终结果啊。就像我们之前解释的，那些具有非阿贝尔统计特性的准粒子，它们在相互编值交换的时候呢，如果你改变了交换的顺序，最终的量子态就会不同。所以简单来说呢，就是非阿贝尔啊，可以理解为不遵守交换律啊。另外一个呢，就是稳定性的优势啊，就是当前的这个量子比特呀，极易受到电磁干扰而失去相干性，所以这是构建稳定的量子计算机的一个主要瓶颈。那么拓扑保护的量子比特呢，由于它的信息编码在材料的拓扑性质中，而不是在局部性质中，因而对局部的噪声和扰动具有天然的抵抗力
从而能显著的提高量子比特的稳定性和相干时间。那零面体石墨烯手性这个超导体，它自带磁屏蔽，就可能解决当前量子比特的这个稳定性难题，从而就成为理想的量子计算载体。那么研究组成员韩同华也说这种手性超导体可能具备拓扑保护特性，是量子计算的这种理想载体。另外一个就是器件集成，就石墨烯是二维材料它通过微纳加工技术进行集成，这对于构建大规模的这个量子计算机是非常重要的。另外一个作用呢，就是新型的存储器件就是双稳态的开关特性就决定了这个。研究中发现，这个超导序参量在正负磁场下表现出这种双稳态的开关特性，它和我们说传统的这个磁存储器件，比如硬盘，它的读写机制是非常相似的。这种特性呢，可能被用来开发新型的能耗更低的这种超导的磁存储器。还有一个就是超快的响应，就是超导材料它的无电阻特性，就意味着它的内部电子响应速度非常快可能实现超高速的这种数据读写。再一个就是超低耗电子学上的贡献那么这种无损耗传输这个超导最直接优势就是电流无损耗传输，是吧？如果能在更高温度下实现这种手性超导，会彻底的革新电子器件的能耗，尤其是在数据中心超级计算机这些高能耗领域。这也是我们过去讲室温超导的关注点还有一个就是磁电耦合器件，超导和磁性的共存，意味着呢可以设计出新的磁电耦合器件，那利用磁场来调控超导电流，或者反过来利用超导电流来产生磁效应，从而开发出功能更强大的这种电子器件再一个就是在新型传感器上的应用那么高灵敏度的这种磁场探测就是零面体的石墨烯它的磁超导特性呢，可能让它成为高灵敏度的磁场传感器的理想材料比如说在 MRI 第四探测或者量子计量学。再一个就是超导量子干涉器件里边我们研究超导会用很多的大型设备，其中本身里边都有很多超导体，所以这种材料它的自发磁性可能被用于设计更先进的这种量子干涉器件，用于探索更加微弱的磁场。另外一个呢，就是在基础物理研究平台方面，就是对理解强关联和拓扑物理这种材料是有用的。它给理解强关联电子系统时间的繁衍对称性破缺，以及拓扑物态以及超导和磁性相互作用的这种复杂机制，就提供了一个简单而且可靠的平台。所以在探索新物态的方面呢，这个发现就暗示了磁性超导可能广泛存在于具有特定电子结构的其他材料里边，这就能引导科学家探索更多新奇的量子物态。那么尽管目前这些应用还处于早期阶段很多还是我们的意向可能，而且需要在极低温下才能运行，但这个突破呢它的发现还是给未来的量子技术和电子器件的发展呢是指明了新的方向。随着科技的进步我们有理由相信这些在实验室发现的这种奇特的量子现象，最终会走向实际应用。在过去我介绍了上百期的室温超导的这个语音版论文，但我们必须承认目前室温超导还是处于低潮但是希望还是有在的科学呢，它需要严谨而且可复现那从2023年韩国团队宣称发现 LK99 这个室温常压超导事件引发的热点事件以来虽然在全球范围内引起了巨大的关注和热烈的讨论，但是最终还是没有能通过全球科学界的这个严格复现验证，导致了很大的失望。那么在 LK99 事件期间那我这个小频道呢，对相关论文呢也进行了详细的解读，并且追踪了世界各大实验室的复现进展分析了各种实验结果的可靠性。这些科普内容也是在于帮助我们大家呢理解科学研究的这种复杂性和严谨性，以及为什么一个看似激动人心的发现，它需要经过反复的验证。我过去的分析通常会强调数据的解释、实验的设计的合理性，以及排除假阳性的这种重要性。另外，我们特别熟悉的可爱呆王博士
以及牛建渣团队，还有席老师是吧？他们都通过在社交媒体啊分享他们团队对 LK99的复现过程和结果啊，他们展示的研究是非常严谨的，详细的记录了样品的合成、测试的方法和数据。他们的结论呢，一般都是呢，虽然看到了某些现象，但是无法证实为真正的超导性，并对一些超导迹象呢提供了合理的替代解释。所以这种透明的一步步的复现过程啊，对于这种科学共同体啊这来说是很宝贵的。特别是姚老师团队啊，在 LK99事件中呢，也进行了深入的研究，他们公开了他们的分析和复现结果，也发表了不少论文。他们不仅关注这个实验发现，还可能从理论和材料科学的角度呢，对 LK99的性质呢进行了评估。所以他们的帖子和分析啊，也在某乎上引起了广泛的关注啊，对于澄清、促进这种科学讨论起到了积极的作用。那当然了，还有我们张子立老师的冷酷点评，以及我们特别能整事的何老师的贡献啊。所以尽管 LK99事件啊给室温超导蒙上了一层阴影啊，但是科学家啊对于室温超导的这种追求呢从未停止，并且呢新的研究方向啊也在不断的涌现。比如高压超导研究一直在进行，在极高压数百万个大气压下，科学家们呢已经实现了氢化物的高温超导，甚至接近室温啊。那虽然目前在这些材料啊在常压下它不稳定，但是他们还是给理解这个高温超导机制呢提供了重要的这种实验的依据啊，并且给未来的这种材料设计啊就提供了线索。另外一个呢就是新的材料体系，像本次 MIT 啊在菱面体石墨烯中发现的这种手性超导，以及龙木晶格超导体、扭曲双层石墨烯这些新材料体系的发现，都在不断的拓展超导材料研究的边界。这些研究啊虽然都不是室温超导但他们揭示了新的超导机制和丰富的这种量子物态，所以这些基础性的发现为未来的这种突破还是积累了认知和经验。那随着我们 AI 人工智能和材料基因组学的发展，科学家正在利用计算方法预测和设计新的超导材料，这就有望大大加速这种新超导体的发现过程。好久没有聊这个超导话题了，所以一说起来就刹不住车了。所以这3年来我的认知和思考也在变化科学的进步真的是螺旋上升的。那么充满了这种探索、试错以及验证。室温超导是物理科学界的一个巨大的挑战，也是一个巨大的机遇。LK99的事件就提醒我们，在科学发现的道路上严谨、客观、可复现是永恒的准则。那尽管室温超导它的道路呢是充满了坎坷，但是每一次新的发现，即使它不是这个圣杯本身也可能是通往圣杯道路上的一个重要的里程碑所以菱面体石墨烯中的手性超导研究正是这样一个重要的里程碑。它虽然是在极低温下实现的，但是它新颖的这种物理机制和它潜在的应用价值无疑就为未来的超导研究注入了我们新的活力和希望。好吧，这就是今天我的学习给大家汇报到这儿。有什么想法呢？欢迎大家留言拍砖。再会。